强台康瑞肆虐新竹县尖石乡司马库斯的连外道路多处崩塌，路基也流失。2号桥呢被大水冲毁，那么150位的居民是受困多日了。中央出动了空勤直升机，空投了1.5吨的物资，里面包含了有药品、奶粉等，暂时的解除了断粮以及断药的危机。 桥面断成2截，无法渡河。强台康瑞肆虐，尖石司马库斯部落联络道中断，150位部落族人受困多日，陷入断粮危机。这次康瑞台风以后，然后造成尖石乡部分的灾情，尤其是以司马库斯部落联络道路尤其严重。司马库斯2号桥呢，一垮的那桥梁已经断落然后就是等于司马库斯部落形成了孤岛。乡长在勘灾的过程中，在11月1号、2号试图就是说请这国军协力，我们用接驳的方式运送这个物资，但是因为考虑到这个溪水比较湍急，比较危险，所以就请求能够用这个空勤投送的方式。 螺旋桨不断旋转，一早中央就出动空勤直升机支援，一箱又一箱米、生鲜、干粮等1.5吨物资往机上堆叠，包含8.1公斤的药品和7箱尿布、24罐奶粉等，分3架次运送。部落居民看到直升机，发出欢呼声，表达感谢，解除目前断粮断药危机，也向所有人报平安，没有人员受伤。那这一次运补里面一共有1.5吨的物资来由直升机运达，那其中包括了8.1公斤的药品，还有面条、米、口粮、罐头，以及还有小孩子使用的尿布、奶粉等。那这样的3梯次把它用完，我想可以暂时解除了这些大家免于挨饿的这种危险。那后续的部分，我们对2号桥要赶快把它这个搭建这个便桥，然后未来我们还希望中央支持我们，给我们经费，把这条桥把它施作完成。2号桥被大水冲毁近50米，联络道也多处崩塌，路基流失。目前持续搭建300米便桥，也进行道路抢救，要尽快让交通顺畅，民生生活和观光发展回归正常。